就比如说我添加一个标签，它这个应该是跟内部的代码关联的，它做了这个逻辑在里面，所以它能搜到。有些关键词它就搜不到，知道吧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奥金志。之前一直想做一个项目，但是考虑了很多因素，然后就没有做出来。最近的话，发现了一个现成的，体验还不错，所以就做个视频教程给大家分享一下。老规矩，我们先到博客看一下文章。这个项目是发布在 GitHub 上面的一个开源项目，是一个在线影视站点。我们可以到这个项目上面去看一下。我们看到已经有很多人点了 Star， 用的人还是比较多的。这个项目的话，本质上是一个静态站点，所以它的部署的方案会比较多一点。作者的话也做了多个方案的指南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部署。有兴趣的可以到这个地址去看一下。然后我们回到我们的博客，我在博客里面也简单的把几个方案介绍了一下，然后做了一些说明。我们先可以来看一下我快速搭建的一个站点。搭建完成的话就是这个样子进来，对，然后很多的分类，可以自己去看自己喜欢的，也可以直接搜索。然后我们回到我们的博客，这里的话简单讲一下几个部署方式吧。这个项目代码发布在 GitHub 上面，所以通过 GitHub 仓库的代码来进行部署和发布肯定是最方便的。然后目前的话，根据作者推荐的话，就是 Cloudflare 的 Page 和这一个。我这边的话，推荐大家去使用 Cloudflare，因为它的访问的话，对国内来说比较友好一点。虽然说可能会稍微有点慢，但是肯定比这个要好一点。这个的话，基本上访问不了，只适合海外部署。第三种的话就是 Dunk 部署 ，Dunk 的话要部署到服务器上面，所以第一个你肯定是需要有服务器，当然了，你本地的电脑也是可以去部署的，这个看你自己的情况吧。然后对应的网络的话，就是看你部署在什么网络环境下。国内的话，那相对来说国内的访问肯定好一点，国外的话就根据你的国外服务器的节点和整个网络的情况去看了。这里的话还是推荐大家去通过 GitHub 直接去部署，会方便快捷一点。下面的话我就来操作演示一下 Cloudflare 的方案的整个部署过程。如果你熟悉静态站点部署的话，基本上1分钟都不要，你就可以完成整个站点的搭建和部署了。然后我这里的话，在部署过程中简单的说明一下，估计也就2到3分钟吧，也能部署完成了。OK， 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实操。我们的话先要到它的项目仓库地址，然后这里我已经打开了，我们要去通过 fork 的形式直接到你的账号下面去放你，然后我们回到这里上面，通过这里的 fork。然后这些的话我们直接默认就好了，因为我们只需要用它的代码。OK， 这样的话就 fork 过来了，就到你自己的仓库了。然后的话，我们就需要到我们的 Cloudflare 去部署一下。
我们这里找到我们的 page， 然后我们创建，这里的话选择 page， 然后我们这里要选择导入 get 存储库，然后我们开始。这里的话我的权限没有设置，我们再通过这里重新设置一下。我们把这个所有权限放一下，保存一下，它应该就刷新出来了，我们这个对吧？然后我们开始设置，然后这里的话我们默认就行了，然后直接保存并部署。这里就部署的时候要等待一下。OK， 这里就部署成功了，我们去访问看一下。OK， 这里就搭建完成了，我们就点进来，它这里就有了，对吧？你点击一下首页，它会加载一下，这里就出来了，就跟我们刚刚的一样，一模一样。整个过程就是这么的简单和快捷，是吧？然后这里的话还有一个功能，它设置了一个密码，你们可以去设置密码。就是现在的话，你这样去访问的话，直接访问这个域名，它就直接可以打开，对吧？但是你可以设置一个密码，让别人无法来访问你这个站点。它的话，你只要去设置一个变量就行了 ，password 的变量。这个变量的话，在部署的时候，其实也可以去同步去配置。然后这里为了方便一点，我直接先配置完成，然后再去配置这个变量。我们直接到设置里面去配置变量就可以了。在这里我们添加一下，这是这个。直接保存，然后这里保存好之后，我们要到这个部署这边去重新部署一下，它才能生效。重试部署。OK， 它部署完成了，我们再去访问一下，它现在就要密码了，对吧？我们输入我们刚刚那个密码。OK， 这样就进来了，对吧？一点问题都没有，是吧？然后我们现在随便点一个看一下，啊，它可以选择不同的资源，对吧？我测试的话，它的观看的话跟你的网络有关系。当然了，有些部分资源好像不知道是网络的原因还是什么，它也是没办法播放。这个的话自己要看一下这个资源的问题，还有网络的问题。这个播放都正常，没问题啊。是吧？因为我现在的网络环境的话是代理环境，所以可能整个网络的话不会太慢。OK， 我们直接返回去。然后现在最后的话，就是大家如果眼尖的朋友应该看到了，
跟我之前的有一点点的不一样，对吧？有一点点的不一样。然后这里的话就是我在这里最后也做了一个说明，有一个福利资源，对吧？其实这里面的话我稍微研究了一下，正常的话就是这样，你这样去看也都没有问题。这里有个设置按钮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里面它的资源没有全部选择的，是看到了吧？然后它这里还有一个开关按钮，不同的功能它有开启了不同的功能，对吧？然后当我们全选的时候，它所有的资源都能选中。另外这一个功能它是可以关闭的，它就会出现这一个。我们勾选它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基本上所有的网上的资源了。然后这个的话就是大家去根据自己的需求去搜资源，基本上都能搜到了。然后至于这个标签的话，我也是当时做了尝试吧。这个逻辑应该是之前作者在做这个项目的时候，刚开始做的时候做了一点进去，但是后来可能基于某些原因的考虑吧，又把这个内容给隐藏掉了。实际的话，现在这个标签可能作用不是很大，但是大家通过搜索的话也都可以搜索得到。后续的话，大家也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吧，我也只是简单的研究了一下。就比如说，我添加一个标签，它这个应该是跟内部的代码关联的，它做了这个逻辑在里面，所以它能搜到。有些关键词它又搜不到，知道吧？像我到这里来，它就搜不到。我尝试了一下，对吧？它就搜不到了。我们重新返回电影，而且它这里面呢其实也是有限的，因为它只关联了部分影视内容，但是通过搜索的话，基本上都能搜到。我这里就不演示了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搜自己想看的资源。OK， 那今天的教程就到这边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